将废弃玻璃制作成各种琉璃项链，兼具环保与创意。原本是玩陶艺的艺术家学会常务理事林美芝，接触微波窑烧玻璃后，仅学习十个月的时间就能融合陶艺与玻璃制作多种艺术创作。他运用废弃玻璃制作各种项链，让玻璃创意更环保与多元。我原来是玩陶艺的，但是接触了窑烧炉了之后，它可以让我把我的电窑打入冷宫，因为电窑它烧制的时间要很长，像烧玻璃的话至少要22个小时到24个小时，可是呢接触了窑烧玻璃了之后呢，它只要短短的2个小时我就可以看到我的成果了。我的东西呢就用窗花做成的项链，像是一种玻璃的浮雕啊。项链呢都是用废弃的玻璃来制作的。那小碟子呢，这一次选了2件有关于蝴蝶的。那蝴蝶的物语就是祝福嘛，啊又加上了有3个很应景的虎年的钥匙圈，那祝福大家虎年行大运，哎新春愉快。这就是我这一次展览的主要内容。那为什么是融会幸福哦？因为在创作的过程当中啊，看着窗花就会想到自己小时候的甜蜜回忆，会一直勾起儿时的一些快乐回忆，所以呢才会取名为融会幸福。林美芝此次的展览作品为融会幸福，在大大的世界里融会小小的幸福，透过早期窗花玻璃将儿时的记忆与甜蜜感动融入在创作中。展期从即日起至2月6日，欣赏陈中汉师生玻璃联展，进入玻璃的异想世界。时方新闻黄慧茹、黄凯杰高雄采访报道。